医院发现该妊娠八月女子竟罹患了子宫颈炎，决定立即进行手术。图写自成都商报分享。大陆四川省资阳市有一名35岁女子，怀孕八个月了，还来月经，也无孕吐，所以一直不晓得自己怀有身孕。直到身体检查照了腹部超音波后，才当场惊呆。但医生一听女子这八个月来都有月经，觉得奇怪，后替女子检查。 查了子宫颈，这才发现女子罹患了子宫颈炎。根据成都商报报道，女子先是去资阳市当地的医院做身体检查，被告知怀孕之后还半信半疑，因为她每个月都有来大姨妈，而且也没有孕吐，所以坚信自己没有怀孕，认为应该是医护人员搞错了，并直呼我都生过两个孩子了，还会不知道怀孕是什么感觉吗？ 之后，女子因为要找朋友来到成都，顺路经过一间大医院，想到怀孕的事情，就进去检查了一下，想不到结果显示她已经怀孕34周。女子不能理解自己明明有月经，却还能怀孕。医生也觉得事情并不单纯，又替女子做了子宫颈检查，这才发现女子的子宫颈处有大量脓性分泌物，且有接触性出血。女子竟罹患了 子宫颈炎，医生进一步检查后发现，女子的病期属于 IB2期早期腺癌，仍有手术治疗的机会，便立即为女子安排会诊及手术。经过讨论后，由于女子情况太过特殊， 医疗团队决定先做剖腹产，整个手术中要切除子宫和清扫淋巴，期间还涉及到腹主动脉等诸多血管，这样有开创性的手术，风险也极高，稍有不慎就可能大出血。所幸最后手术进行的十分顺利，母女均安。